大家好，其实我们刚是用函数，对不对？ Excel 本身也有可以把文字做分割的方法。那我现在点在第一个，当然不能分割，因为通讯柱子嘛。我点在第二个 Ctrl Shift 往下，什么意思？全部啊。哦，除了第一列通讯柱子没有加。那我们来看看，在资料标签这边就有一个功能，叫做这里，在这个地方，你们看叫资料剖析。剖析的话呢，就是依照我们的规划，把它分隔到不同栏位，本来是一栏变成三栏。来，我们来要来点哦。来，当你点剖析的时候呢，它就出现这个了。会把刚所选的放在这里。那分隔符号怎么把它隔开来呢？你可以设固定的固定宽度啦，比如说每三个是一个，我们先试第一个啦。哦，这个分隔符用固定宽度啦，用固定宽度，来下一个。那固定宽度的时候呢，我刚讲固定宽度，结果没有打勾，讲做点了才算。来下一个，下一步的时候在这里要怎么做？来，他说你要建立什么东西？建立分栏线，直的称为栏，横的称为列，请在要建立的地方按一下，如果不要呢，点错了，请你怎样？按两下，按一下是建立，按两下是删除。你也可以移动哦，移动就不要了。要来，点在哪里？在这里点一下。当你在这里点一下以后呢，显示出来。这时候在这里再点一下，那后面要不要点你自己决定。搞不好什么什么路线可以这样切哦。不过等一下这样切起来可能有点乱就是了，因为什么三角零、玉林的这个，来我做一下给你看了。来，这边我点一下一条线，这边再点一下两条线，这样就好了。看一下，这叫做分栏线。如果点错了可以按两下把它删了。来，下一步下按完成就好了，那就切割开来了。所以刚刚的函数其实你也可以用切的方式来处理，你看见了吗？装作完了，新北市土城区中澳路，来新北市林口区。好，我们刚选起来，请各位练习一下资料剖析使用固定的方式来处理。